黄老师现场演奏，让大家听到小提琴美妙的声音。为了要推广小提琴的文化，南投县文化创意协会特别跟黄老师合作，利用寒假的时间举办小提琴 DIY 冬令营，要让民众有体验制作小提琴的机会。因为呢，平常呢大家都很忙嘛，那可能呢有一太长，像暑假又有很多的活动，或者出国去念书啦，还是怎么的、哦、那所以寒假这个时候刚好又不会太长，啊、天气又不会太热，所以他可以来做一下体验一下这提琴，然后过年了嘛，那做好一把琴，心情也挺好的。哎、轻轻的，你要贴着它。老师一步一步在教学员做琴。老师表示，一般要做好一支小提琴，需要半年时间，所以伫个冬令营的课程内底，让学员为半成品开始制作，互因体验做琴趣味的所在。有一些步骤呢，我们就大概比较大的比例我们先做，然后呢，剩下一小部分呢，让学员体验，这样可以比较快的时间内可以做起来。一般小提琴如果买的话，可能价格都很高嘛。那我觉得可以自己做，第一个我可以熟悉这东西，那可能价格上一定会比买比较便宜一点点，而且又可以学到东西，觉得不错。南投县文化创意协会除了想要推广小提琴的文化，会选择中山公园的聚芳馆，也是有特别的原因。其实我很想要在这边办，最重要的原因哈，这是个南投的历史建筑，然后小提琴又是一个我们大概知道比较非常有文化的，能够来制作，尤其一般人比较难碰到制作，很多人去拉但没有制作，那外面的市面上的价格都比较高，那我们用的比较经济的实惠的方式，在这边做冬令营，让人家能够亲身体验小提琴。理事长表示，这次来参加的学员拢感觉这个课程真好，所以协会嘛预计在课程结束了后，会开放假日班，让更多人来了解小提琴的制作，也做一个文化的传承。记者郭维迈采访报道。